大王，吃药吧。 大王不愿见到安之，安之也恨不得带大王去死。早知道会给大王带来这般灾难，安之倒不如那人死在湖里了。安之死不足惜，只盼着大王别再糟蹋自己的身子。 你若不嫌弃，安之再来伺候你。慢着，本王拼死把你救下，不是为了要看着你去死。大王，安之不怕死。 安之只怕你再也不要安之了。我什么都没有了，我现在就是一个废人。谁说的？在安之心里，你永远都是安之的指墨大王，永远都是。安之。 不要离开我！大王，你好好吃药，先把伤养好。